Are you American? 你是美国人吗？你是美国人吗？你是美国人吗？ Yes, I am. 对，我是美国人。对，我是美国人。对，我是美国人。Do you know his name? 你知道他的名字吗？你知道他的名字吗？你知道他的名字吗？ No, I don't. 不，我不知道。不，我不知道。不，我不知道。Do you know the answer? 你知道答案吗？你知道答案吗？你知道答案吗？ Maybe. 可能。可能。可能。Do you speak English? 你会说英文吗？你会说英文吗？你会说英文吗？ Does anyone speak English? 有会说英文的人吗？有会说英文的人吗？有会说英文的人吗？I speak a little English. 我会说一点儿。我会说一点儿。我会说一点儿。Sorry, I don't speak English. 对不起，我不会英文。对不起。我不会英文。对不起，我不会英文。I can't speak English. 我不能说英文。我不能说英文。我不能说英文。I couldn't hear you. 我没听到。我没听到。我没听到。I can't hear you. 我听不见你。我听不见你。我听不见你。Do you understand? 你明白吗？你明白吗？你明白吗？ I understand. 我明白。我明白。我明白。I don't understand. 我不明白。我不明白。我不明白。I don't know the word in Chinese. 我不知道这个词汇用中文。我不知道这个词汇用中文。我不知道这个词汇用中文。I don't know. 我不知道。
我不知道。我不知道。I have no idea. 我不知道。我不知道。我不知道。I want to practice Chinese. 我想练习中文。我想练习中文。我想练习中文。What does word mean? Word 是什么意思？ Word 是什么意思？ Word 是什么意思？ What is this called in Chinese? 这个用中文叫什么呢？这个用中文叫什么呢？这个用中文叫什么呢？ What is this? 这是什么？这是什么？这是什么？ What is that? 那是什么？那是什么？那是什么？ How do you say this in Chinese? 这个用中文怎么说？这个用中文怎么说？这个用中文怎么说？ How do you pronounce this? 这个怎么发音？这个怎么发音？这个怎么发音？ How do you write car? 怎么写 car? 怎么写 car? 怎么写 car? I have a question. 我有个问题。我有个问题。我有个问题。Can I help you? 我能帮助你吗？我能帮助你吗？我能帮助你吗？ Can you help me? 你可以帮我吗？你可以帮我吗？你可以帮我吗？ Can you repeat that, please? 请再说一遍。请再说一遍。请再说一遍。Could you speak more slowly, please? 你可以慢一点说吗？你可以慢一点说吗？你可以慢一点说吗？ What's the difference between A and B? A 和 B 有什么区别？ A 和 B 有什么区别？ A 和 B 有什么区别？Is this right? 这个对吗？这个对吗？这个对吗？ No, it's not right. 不对。不对。不对。Is this wrong?这个不对吗？这个不对吗？这个不对吗？
No, it's right. 不，这个对。不，这个对。不，这个对。OK。好的。好的。好的。Of course you can. 当然可以。当然可以。当然可以。Are you angry with me? 你生我气了吗？你生我气了吗？你生我气了吗？Of course not. 当然不是。当然不是。当然不是。Is this right? 这个对吗？这个对吗？这个对吗？ I think so. 我这么认为。我这么认为。我这么认为。I don't think so. 我不这么认为。我不这么认为。我不这么认为。Can you come? 你能来吗？你能来吗？你能来吗？ I hope so. 但愿如此。但愿如此。但愿如此。What are you going to do tomorrow? 你明天要做什么呢？你明天要做什么呢？你明天要做什么呢？ Well, I still don't know. 我还是不知道。我还是不知道。我还是不知道。Good question. 好问题。好问题。好问题。I have a good idea. 我有个好主意。我有个好主意。我有个好主意。Just a minute. 稍等一下。稍等一下。稍等一下。Don't worry, I'll be back soon. 别着急，快回来了。别着急，快回来了。别着急，快回来了。That sounds good. 听起来很好。听起来很好。听起来很好。Are you sure? 你确定吗？你确定吗？你确定吗？ Absolutely. 绝对。绝对，绝对。Can I buy that, please? 我可以买吗？我可以买吗？我可以买吗？ Here's your passport. 你的护照。你的护照。你的护照。Thanks. 谢谢。谢谢。谢谢。
Thank you very much. 多谢多谢多谢 It's okay. 没事没事没事 You're welcome. 不客气不客气不客气 Can you do this by tomorrow? 你明天可以做吗你明天可以做吗你明天可以做吗 Sure, no problem. 好没问题好没问题好没问题 Excuse me, do you have a pen? 打扰一下你有钢笔吗打扰一下你有钢笔吗打扰一下你有钢笔吗 Excuse me, is this yours? 对不起这是你的吗对不起这是你的吗对不起这是你的吗 I'm sorry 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 It's okay 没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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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on't worry 不要担心不要担心不要担心 Can you explain this? 你能解释一下吗你能解释一下吗你能解释一下吗 I don't know how to explain. 我不知道怎么解释。我不知道怎么解释。我不知道怎么解释。I don't know how to say it in English.我不知道怎么用英文说我不知道怎么用英文说我不知道怎么用英文说 For example 比如说比如说比如说 It's a type of animal是一种动物是一种动物是一种动物 Can you read this paragraph? 你能读这段吗你能读这段吗你能读这段吗 Can you read this word?你能读这个词吗你能读这个词吗你能读这个词吗 Could you show me how to use this word? 你能告诉我如何使用这个词吗你能告诉我如何使用这个词吗你能告诉我如何使用这个词吗Do you have a phrase book? 你有一本短语集吗？你有一本短语集吗？你有一本短语集吗？ You speak Chinese very well. 你的中文很好。你的中文很好。你的中文很好。Thanks.
I still have to study a lot. 谢谢，我还需要努力。谢谢，我还需要努力。谢谢，我还需要努力。You have good pronunciation. 你的发音很好。你的发音很好。你的发音很好。What languages do you speak? 你会说什么语言？你会说什么语言？你会说什么语言？I still make many mistakes. 我还是犯了很多错误。我还是犯了很多错误。我还是犯了很多错误。My pronunciation is not very good. 我的发音不好。我的发音不好。我的发音不好。Do I have an accent? 我有口音吗？我有口音吗？我有口音吗？ Yes, you do. 有，有，有。My Chinese is bad. 我的中文不好。我的中文不好。我的中文不好。Chinese grammar is difficult. 中文的语法很难。中文的语法很难。中文的语法很难。I don't understand the meaning of this word. 我不明白这个词的意思。我不明白这个词的意思。我不明白这个词的意思。Be careful. 小心。小心。小心。What's happening?发生了什么事？发生了什么事？发生了什么事 ？What's going on？ 怎么回事？怎么回事？怎么回事 ？Excellent！ 太好了！太好了，太好了。Come on, you can do it. 加油，你可以的。加油，你可以的。加油，你可以的。That's weird. 奇怪。奇怪，奇怪。Look at this. 看这个，看这个，看这个。Hurry up. 快点儿，快点儿，快点儿。How fun! 好玩，好玩，好玩。Just kidding. 我开玩笑，我开玩笑，我开玩笑。Are you kidding me? 你开玩笑吗？你开玩笑吗？你开玩笑吗？
Really? 真的吗？真的吗？真的吗？ Are you sure? 你确定吗？你确定吗？你确定吗？ Bless you. After a sneeze. 一百岁。一百岁。一百岁。Enjoy. 慢慢吃。慢慢吃。慢慢吃。Congratulations. 恭喜你。恭喜你。恭喜你。Happy birthday. 生日快乐。生日快乐。生日快乐。Merry Christmas. 圣诞节快乐。圣诞节快乐。圣诞节快乐。Good job. 做得好。做得好。做得好。Good luck. 祝你好运。祝你好运。祝你好运。It doesn't matter.无所谓，无所谓，无所谓。Forget it， 算了吧，算了吧，算了吧。What a shame， 太可惜了，太可惜了。太可惜了。Be careful. 小心。小心。小心。I'm looking for the pharmacy. 我在找药店。我在找药店。我在找药店。Do you know where the pharmacy is?你知道药店在哪儿？你知道药店在哪儿？你知道药店在哪儿？ Where's the subway station? 地铁站在哪儿？地铁站在哪儿？地铁站在哪儿？ It's far from here.离这儿远一点儿，离这儿远一点儿，离这儿远一点儿。It's close to here. 离这儿很近，离这儿很近，离这儿很近。It's over there. 就在那儿，就在那儿。就在那儿。I'm lost. 我迷路了。我迷路了。我迷路了。How much does this cost? 这个多少钱？这个多少钱？这个多少钱？How much is this? 这个多少钱？这个多少钱？这个多少钱？ That's too expensive. 太贵了。太贵了。太贵了。
I have to go. 我得走。我得走。我得走。I'll be right back. 我马上回来。我马上回来。我马上回来。How do I do this? 我该如何做？我该如何做？我该如何做？ Who is that? 那是谁？那是谁？那是谁？ I don't know who that is. 我不知道是谁。我不知道是谁。我不知道是谁。What is that? 那是什么？那是什么？那是什么？I don't know what that is. 我不知道是什么。我不知道是什么。我不知道是什么。When do you leave? 你什么时候离开？你什么时候离开？你什么时候离开？ What time do you leave? 你几点走？你几点走？你几点走？ What time is it? 现在几点了？现在几点了？现在几点了？ It's 10:30. 现在十点半。现在十点半。现在十点半。What is today's date? 今天几月几号？今天几月几号？今天几月几号？ Where is he going now? 他现在去哪儿？他现在去哪儿？他现在去哪儿？ I don't know where he's going. 我不知道他去哪儿。我不知道他去哪儿。我不知道他去哪儿。Why do you live here? 你为什么住在这儿？你为什么住在这儿？你为什么住在这儿？ Because I like the weather. 因为我喜欢天气。因为我喜欢天气。因为我喜欢天气。How old are you? 你今年多大了？你今年多大了？你今年多大了？ I'm 30. 我今年三十岁了。我今年三十岁了。我今年三十岁了。Hello.你好，你好，你好。嗨，你好，你好，你好。What's up? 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How are you? 你好吗？你好吗？你好吗？ How are you doing? 你好吗？你好吗？
你好吗？ I'm doing well. 我很好。我很好。我很好。How's it going? 怎么样了？怎么样了？怎么样了？Not bad. You? 不错。你呢？不错。你呢？不错。你呢？ What's new? 有什么新闻吗？有什么新闻吗？有什么新闻吗？Long time no see. 好久不见。好久不见。好久不见。How's life? 生活好吧。生活好吧。生活好吧。I'm fine, thanks. 我很好。谢谢。我很好。谢谢。我很好。谢谢。I'm okay, thanks. 我还好。谢谢。我还好。谢谢。我还好。谢谢。Not that well. 我不好。我不好。我不好。And you? 你呢？你呢？你呢？ How about you? 你呢？你呢？你呢？ What have you been up to lately? 你最近在干什么？你最近在干什么？你最近在干什么？ I've been very busy. 我最近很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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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t much. 没有那么多。没有那么多。没有那么多。Same as usual. 和平常一样。和平常一样。和平常一样。Good morning. 早上好。早上好。早上好。Good afternoon. 下午好。下午好。下午好。Good evening. 晚上好。晚上好。晚上好。It's nice to meet you. 认识你我很高兴。认识你我很高兴。认识你我很高兴。I'm glad to see you again. 我很高兴再次见到你。我很高兴再次见到你。我很高兴再次见到你。What's your name? Formal. 您贵姓？您贵姓？您贵姓？ What's your name? Informal.
你叫什么名字？你叫什么名字？你叫什么名字？ My name's John. 我叫 John. 我叫 John. 我叫 John. I'm John. 我是 John. 我是 John. 我是 John.This is John. 这是 John. 这是 John. 这是 John. Where are you from? 你是从哪儿来的？你是从哪儿来的？你是从哪儿来的？What country are you from? 你是哪国人？你是哪国人？你是哪国人？ I'm from America. 我是美国人。我是美国人。我是美国人。Which city? 哪个城市？哪个城市？哪个城市？ I'm from Beijing. 我来自北京。我来自北京。我来自北京。什么让你来到中国？什么让你来到中国？什么让你来到中国？ Have you ever been to China? 你来过中国吗？你来过中国吗？你来过中国吗？ When did you come to China? 你什么时候来到中国？你什么时候来到中国？你什么时候来到中国？ I came in January. 我是一月份来的。我是一月份来的。我是一月份来的。What are you doing here? 你来这里做什么？你来这里做什么？你来这里做什么？ I'm here on vacation. 我在这里放假。我在这里放假。我在这里放假。I live here. 我住在这里。我住在这里。我住在这里。I work here. 我在这儿上班。我在这儿上班。我在这儿上班。I'm here on business. 我在这儿做生意。我在这儿做生意。我在这儿做生意。This is my business card. 这是我名片。这是我名片。这是我名片。I study here. 我在这儿学习。我在这儿学习。我在这儿学习。How long have you been here? 你在这里待了多久了？你在这里待了多久了？你在这里待了多久了？
I just got here. 我刚刚到。我刚刚到。我刚刚到。About a year. 大约一年。大约一年。大约一年。How long do you plan to stay here? 你打算住多久？你打算住多久？你打算住多久？ I'm not sure. 我不确定。我不确定。我不确定。I don't know. 我不知道。我不知道。我不知道。Will you be free tomorrow? 你明天有空吗？你明天有空吗？你明天有空吗？ Do you want to come with me? 你想跟我一起去吗？你想跟我一起去吗？你想跟我一起去吗？Do you want to come with us? 你想跟我们一起去吗？你想跟我们一起去吗？你想跟我们一起去吗？ How did you meet each other? 你们是怎么认识的？你们是怎么认识的？你们是怎么认识的？We met here. 我们是在这儿认识的。我们是在这儿认识的。我们是在这儿认识的。What are your plans for today? 你今天有什么安排？你今天有什么安排？你今天有什么安排？What time do we meet? 我们几点见面？我们几点见面？我们几点见面？ Let's meet at 7. 我们七点见面。我们七点见面。我们七点见面。Where should we meet? 我们应该在哪儿见面？我们应该在哪儿见面？我们应该在哪儿见面？ Let's meet at the hotel. 我们在酒店里见面。我们在酒店里见面。我们在酒店里见面。Let me know if you can come. 让我知道你能不能来。让我知道你能不能来。让我知道你能不能来。Where are you going? 你去哪儿？你去哪儿？你去哪儿？ What are you doing?你在干什么？你在干什么？你在干什么？ Do you like it here? 你喜欢这儿吗？你喜欢这儿吗？你喜欢这儿吗？ I like it a lot. 我很喜欢。我很喜欢。我很喜欢。I love it here. 我非常喜欢。我非常喜欢。我非常喜欢。It's okay. 还可以。
还可以，还可以。What do you like about it? 你喜欢什么方面？你喜欢什么方面？你喜欢什么方面？ I like the weather. 我喜欢天气。我喜欢天气。我喜欢天气。Where do you live? 你住在哪儿？你住在哪儿？你住在哪儿？I live in New York. 我住在纽约。我住在纽约。我住在纽约。Where were you born? 你在哪儿出生？你在哪儿出生？你在哪儿出生？ I was born in New York. 我出生在纽约。我出生在纽约。我出生在纽约。I grew up in California. 我在加利福尼亚长大了。我在加利福尼亚长大了。我在加利福尼亚长大了。What is your address? 你的地址是什么？你的地址是什么？你的地址是什么？ What's your phone number? 你的电话号码是什么？你的电话号码是什么？你的电话号码是什么？What's your username? 你的用户名是什么？你的用户名是什么？你的用户名是什么？ How old are you? 你今年几岁？你今年几岁？你今年几岁？ I'm 30. 我三十岁，我三十岁，我三十岁。When's your birthday? 你的生日几月几号？你的生日几月几号？你的生日几月几号？ January 1st, 1985. 一九八五年。一月一号，一九八五年一月一号，一九八五年一月一号。When do you leave? 你什么时候走？你什么时候走？你什么时候走 ？I leave on Monday.我星期一走，我星期一走，我星期一走。What do you do for a living? 你做什么工作？你做什么工作？你做什么工作 ？I'm a student. 我是一个学生。我是一个学生。我是一个学生。I'm a lawyer. 我是一个律师。我是一个律师。我是一个律师。I'm a teacher. 我是一个老师。我是一个老师。我是一个老师。I'm a chef. 我是个厨师。我是个厨师。我是个厨师。I'm a doctor.
我是一个医生。我是一个医生。我是一个医生。Take care. 保重。保重。保重。Bye. 再见。再见。再见。Goodbye. 再见。再见。再见。Nice to meet you. 很高兴认识你。很高兴认识你。很高兴认识你。See you later. 回头见。回头见。回头见。See ya. 再见。再见。再见。See you soon. 再见。再见。再见。Have a nice weekend. 祝你周末愉快。祝你周末愉快。祝你周末愉快。Are you American? 你是美国人吗？你是美国人吗？你是美国人吗？ Yes, I am. 对，我是美国人。对，我是美国人。对，我是美国人。Do you know his name? 你知道他的名字吗？你知道他的名字吗？你知道他的名字吗？No, I don't. 不，我不知道。不，我不知道。不，我不知道。Do you know the answer? 你知道答案吗？你知道答案吗？你知道答案吗？ Maybe. 可能。可能。可能。Do you speak English? 你会说英文吗？你会说英文吗？你会说英文吗？ Does anyone speak English? 有会说英文的人吗？有会说英文的人吗？有会说英文的人吗？I speak a little English. 我会说一点儿。我会说一点儿。我会说一点儿。Sorry, I don't speak English. 对不起，我不会英文。对不起。我不会英文。对不起，我不会英文。I can't speak English. 我不能说英文。我不能说英文。我不能说英文。
I couldn't hear you. 我没听到。我没听到。我没听到。I can't hear you. 我听不见你。我听不见你。我听不见你。Do you understand? 你明白吗？你明白吗？你明白吗？ I understand. 我明白。我明白。我明白。I don't understand. 我不明白。我不明白。我不明白。I don't know the word in Chinese. 我不知道这个词汇用中文。我不知道这个词汇用中文。我不知道这个词汇用中文。I don't know. 我不知道。我不知道。我不知道。I have no idea. 我不知道。我不知道。我不知道。I want to practice Chinese. 我想练习中文。我想练习中文。我想练习中文。What does word mean? Word 是什么意思？word 是什么意思？ word 是什么意思？ What is this called in Chinese? 这个用中文叫什么呢？这个用中文叫什么呢？这个用中文叫什么呢？What is this? 这是什么？这是什么？这是什么？ What is that? 那是什么？那是什么？那是什么？ How do you say this in Chinese?这个用中文怎么说？这个用中文怎么说？这个用中文怎么说 ？How do you pronounce this? 这个怎么发音？这个怎么发音？这个怎么发音？How do you write car? 怎么写 car? 怎么写 car? 怎么写 car? I have a question. 我有个问题。我有个问题。我有个问题。Can I help you? 我能帮助你吗？我能帮助你吗？我能帮助你吗？ Can you help me? 你可以帮我吗？你可以帮我吗？
你可以帮我吗？ Can you repeat that, please? 请再说一遍。请再说一遍。请再说一遍。Could you speak more slowly, please? 你可以慢点说吗？你可以慢一点说吗？你可以慢一点说吗？ What's the difference between A and B? A 和 B 有什么区别？ A 和 B 有什么区别？ A 和 B 有什么区别？Is this right? 这个对吗？这个对吗？这个对吗？ No, it's not right. 不对。不对。不对。Is this wrong?这个不对吗？这个不对吗？这个不对吗？ No, it's right. 不，这个对。不，这个对。不，这个对。OK. 好的。好的，好的。Of course you can. 当然可以，当然可以，当然可以。Are you angry with me? 你生我气了吗？你生我气了吗？你生我气了吗？ Of course not. 当然不是。当然不是。当然不是。Is this right? 这个对吗？这个对吗？这个对吗？I think so. 我这么认为，我这么认为，我这么认为。I don't think so. 我不这么认为，我不这么认为，我不这么认为。Can you come?你能来吗？你能来吗？你能来吗？ I hope so. 但愿如此。但愿如此。但愿如此。What are you going to do tomorrow? 你明天要做什么呢？你明天要做什么呢？你明天要做什么呢？ Well, I still don't know. 我还是不知道。我还是不知道。我还是不知道。Good question. 好问题。好问题，好问题。I have a good idea. 我有个好主意，我有个好主意，我有个好主意。
Just a minute. 稍等一下。稍等一下。稍等一下。Don't worry, I'll be back soon. 别着急，快回来了。别着急，快回来了。别着急，快回来了。That sounds good. 听起来很好。听起来很好。听起来很好。Are you sure? 你确定吗？你确定吗？你确定吗？ Absolutely. 绝对。绝对。绝对。Can I buy that, please? 我可以买吗？我可以买吗？我可以买吗？ Here's your passport. 你的护照。你的护照。你的护照。Thanks. 谢谢。谢谢。谢谢。Thank you very much. 多谢。多谢。多谢。It's okay. 没事。没事。没事。You're welcome. 不客气。不客气。不客气。Can you do this by tomorrow? 你明天可以做吗？你明天可以做吗？你明天可以做吗？Sure, no problem. 好，没问题。好，没问题。好，没问题。Excuse me, do you have a pen? 打扰一下，你有钢笔吗？打扰一下，你有钢笔吗？打扰一下，你有钢笔吗？ Excuse me, is this yours? 对不起，这是你的吗？对不起，这是你的吗？对不起，这是你的吗？ I'm sorry. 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It's okay. 没事，没事，没事，没事。Don't worry. 不要担心，不要担心。不要担心。Can you explain this? 你能解释一下吗？你能解释一下吗？你能解释一下吗？ I don't know how to explain. 我不知道怎么解释。我不知道怎么解释。我不知道怎么解释。I don't know how to say it in English. 我不知道怎么用英文说。我不知道怎么用英文说。我不知道怎么用英文说。For example,
比如说，比如说，比如说。It's a type of animal. 是一种动物。是一种动物。是一种动物。Can you read this paragraph? 你能读这段吗？你能读这段吗？你能读这段吗？Can you read this word? 你能读这个词吗？你能读这个词吗？你能读这个词吗？ Could you show me how to use this word? 你能告诉我如何使用这个词吗？你能告诉我如何使用这个词吗？你能告诉我如何使用这个词吗？ Do you have a phrase book? 你有一本短语集吗？你有一本短语集吗？你有一本短语集吗？ You speak Chinese very well. 你的中文很好。你的中文很好。你的中文很好。Thanks. I still have to study a lot. 谢谢，我还需要努力。谢谢，我还需要努力。谢谢，我还需要努力。You have good pronunciation. 你的发音很好。你的发音很好。你的发音很好。What languages do you speak? 你会说什么语言？你会说什么语言？你会说什么语言？ I still make many mistakes. 我还是犯了很多错误。我还是犯了很多错误。我还是犯了很多错误。My pronunciation is not very good. 我的发音不好。我的发音不好。我的发音不好。Do I have an accent?我有口音吗？我有口音吗？我有口音吗？ Yes, you do. 有，有，有。My Chinese is bad. 我的中文不好。我的中文不好。我的中文不好。Chinese grammar is difficult. 中文的语法很难。中文的语法很难。中文的语法很难。I don't understand the meaning of this word. 我不明白这个词的意思。我不明白这个词的意思。我不明白这个词的意思。Be careful. 小心。小心。小心。What's happening? 发生了什么事？发生了什么事？发生了什么事？ What's going on? 怎么回事？怎么回事？
怎么回事？ Excellent， 太好了，太好了，太好了。Come on, you can do it. 加油，你可以的。加油，你可以的。加油，你可以的。That's weird. 奇怪，奇怪，奇怪。Look at this. 看这个，看这个，看这个。Hurry up. 快点儿，快点儿，快点儿。How fun. 好玩，好玩。好玩。Just kidding. 我开玩笑，我开玩笑，我开玩笑。Are you kidding me? 你开玩笑吗？你开玩笑吗？你开玩笑吗？Really? 真的吗？真的吗？真的吗？ Are you sure? 你确定吗？你确定吗？你确定吗？ Bless you. After a sneeze. 一百岁。一百岁，一百岁。Enjoy， 慢慢吃，慢慢吃，慢慢吃。Congratulations， 恭喜你，恭喜你，恭喜你。Happy birthday. 生日快乐，生日快乐，生日快乐。Merry Christmas. 圣诞节快乐，圣诞节快乐，圣诞节快乐。Good job. 做得好，做得好，做得好。Good luck. 祝你好运，祝你好运，祝你好运。It doesn't matter.无所谓，无所谓，无所谓。Forget it， 算了吧，算了吧，算了吧。What a shame， 太可惜了，太可惜了。太可惜了。Be careful. 小心，小心，小心。I'm looking for the pharmacy. 我在找药店，我在找药店，我在找药店。Do you know where the pharmacy is?你知道药店在哪儿？你知道药店在哪儿？
你知道药店在哪儿？ Where's the subway station? 地铁站在哪儿？地铁站在哪儿？地铁站在哪儿？ It's far from here. 离这儿远一点儿。离这儿远一点儿。离这儿远一点儿。It's close to here. 离这儿很近。离这儿很近。离这儿很近。It's over there. 就在那儿。就在那儿。就在那儿。I'm lost. 我迷路了。我迷路了。我迷路了。How much does this cost? 这个多少钱？这个多少钱？这个多少钱？ How much is this? 这个多少钱？这个多少钱？这个多少钱？ That's too expensive. 太贵了。太贵了，太贵了。I have to go. 我得走，我得走，我得走。I'll be right back. 我马上回来，我马上回来，我马上回来。How do I do this? 我该如何做？我该如何做？我该如何做？ Who is that? 那是谁？那是谁？那是谁？ I don't know who that is.我不知道是谁，我不知道是谁，我不知道是谁。What is that? 那是什么？那是什么？那是什么？ I don't know what that is. 我不知道是什么。我不知道是什么，我不知道是什么。When do you leave? 你什么时候离开？你什么时候离开？你什么时候离开？ What time do you leave? 你几点走？你几点走？你几点走？ What time is it? 现在几点了？现在几点了？现在几点了？ It's 10:30. 现在十点半。现在十点半。现在十点半。What is today's date? 今天几月几号？今天几月几号？今天几月几号？ Where is he going now? 他现在去哪儿？他现在去哪儿？他现在去哪儿？I don't know where he's going. 我不知道他去哪儿。我不知道他去哪儿。我不知道他去哪儿。
Why do you live here? 你为什么住在这儿？你为什么住在这儿？你为什么住在这儿？ Because I like the weather. 因为我喜欢天气。因为我喜欢天气。因为我喜欢天气。How old are you? 你今年多大了？你今年多大了？你今年多大了？ I'm 30. 我今年三十岁了。我今年三十岁了。我今年三十岁了。Hello. 你好。你好。你好。Hi. 你好。你好。你好。What's up? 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 How are you? 你好吗？你好吗？你好吗？ How are you doing? 你好吗？你好吗？你好吗？ I'm doing well. 我很好。我很好。我很好。How's it going? 怎么样了？怎么样了？怎么样了？ Not bad. You? 不错。你呢？不错。你呢？不错。你呢？ What's new? 有什么新闻吗？有什么新闻吗？有什么新闻吗？ Long time no see. 好久不见。好久不见。好久不见。How's life? 生活好吧。生活好吧。生活好吧。I'm fine, thanks. 我很好，谢谢。我很好，谢谢。我很好，谢谢。I'm okay, thanks. 我还好，谢谢。我还好，谢谢。我还好，谢谢。Not that well. 我不好，我不好，我不好。And you? 你呢？你呢？你呢？ How about you? 你呢？你呢？你呢？ What have you been up to lately? 你最近在干什么？你最近在干什么？你最近在干什么？I've been very busy. 我最近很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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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t much. 没有那么多。
没有那么多，没有那么多。Same as usual， 和平常一样，和平常一样，和平常一样。Good morning， 早上好，早上好，早上好。Good afternoon， 下午好，下午好，下午好。Good evening， 晚上好，晚上好，晚上好。It's nice to meet you。认识你我很高兴，认识你我很高兴，认识你我很高兴。I'm glad to see you again。我很高兴再次见到你，我很高兴再次见到你，我很高兴再次见到你。What's your name? Formal. 您贵姓？您贵姓？您贵姓？ What's your name? Informal. 你叫什么名字？你叫什么名字？你叫什么名字？My name's John. 我叫 John. 我叫 John. 我叫 John. I'm John. 我是 John. 我是 John. 我是 John. This is John.这是 John， 这是 John， 这是 John。Where are you from？ 你是从哪儿来的？你是从哪儿来的？你是从哪儿来的 ？What country are you from？你是哪国人？你是哪国人？你是哪国人 ？I'm from America。我是美国人。我是美国人。我是美国人。Which city？哪个城市？哪个城市？哪个城市 ？I'm from Beijing。我来自北京。我来自北京。我来自北京。什么让你来到中国？什么让你来到中国？什么让你来到中国 ？Have you ever been to China？ 你来过中国吗？你来过中国吗？你来过中国吗 ？When did you come to China？ 你什么时候来到中国？你什么时候来到中国？你什么时候来到中国？I came in January. 我是一月份来的。我是一月份来的。我是一月份来的。What are you doing here? 你来这里做什么？
你来这里做什么？你来这里做什么？ I'm here on vacation. 我在这里放假。我在这里放假。我在这里放假。I live here. 我住在这里。我住在这里。我住在这里。I work here. 我在这儿上班。我在这儿上班。我在这儿上班。I'm here on business. 我在这儿做生意。我在这儿做生意。我在这儿做生意。This is my business card. 这是我名片。这是我名片。这是我名片。I study here. 我在这儿学习。我在这儿学习。我在这儿学习。How long have you been here? 你在这里待了多久了？你在这里待了多久了？你在这里待了多久了？ I just got here. 我刚刚到。我刚刚到。我刚刚到。About a year. 大约一年。大约一年。大约一年。How long do you plan to stay here? 你打算住多久？你打算住多久？你打算住多久？I'm not sure. 我不确定。我不确定。我不确定。I don't know. 我不知道。我不知道。我不知道。Will you be free tomorrow? 你明天有空吗？你明天有空吗？你明天有空吗？ Do you want to come with me? 你想跟我一起去吗？你想跟我一起去吗？你想跟我一起去吗？ Do you want to come with us?你想跟我们一起去吗？你想跟我们一起去吗？你想跟我们一起去吗？ How did you meet each other? 你们是怎么认识的？你们是怎么认识的？你们是怎么认识的？ We met here.我们是在这儿认识的。我们是在这儿认识的。我们是在这儿认识的。What are your plans for today? 你今天有什么安排？你今天有什么安排？你今天有什么安排？What time do we meet? 我们几点见面？我们几点见面？我们几点见面？ Let's meet at 7. 我们七点见面。我们七点见面。我们七点见面。
Where should we meet? 我们应该在哪儿见面？我们应该在哪儿见面？我们应该在哪儿见面？ Let's meet at the hotel. 我们在酒店里见面。我们在酒店里见面。我们在酒店里见面。Let me know if you can come. 让我知道你能不能来。让我知道你能不能来。让我知道你能不能来。Where are you going? 你去哪儿？你去哪儿？你去哪儿？ What are you doing? 你在干什么？你在干什么？你在干什么？ Do you like it here? 你喜欢这儿吗？你喜欢这儿吗？你喜欢这儿吗？ I like it a lot. 我很喜欢。我很喜欢，我很喜欢。I love it here. 我非常喜欢，我非常喜欢，我非常喜欢。It's okay. 还可以，还可以，还可以。What do you like about it? 你喜欢什么方面？你喜欢什么方面？你喜欢什么方面？ I like the weather. 我喜欢天气。我喜欢天气。我喜欢天气。Where do you live? 你住在哪儿？你住在哪儿？你住在哪儿？ I live in New York. 我住在纽约。我住在纽约。我住在纽约。Where were you born? 你在哪儿出生？你在哪儿出生？你在哪儿出生？ I was born in New York. 我出生在纽约。我出生在纽约。我出生在纽约。I grew up in California. 我在加利福尼亚长大了。我在加利福尼亚长大了。我在加利福尼亚长大了。What is your address? 你的地址是什么？你的地址是什么？你的地址是什么？ What's your phone number? 你的电话号码是什么？你的电话号码是什么？你的电话号码是什么？What's your username? 你的用户名是什么？你的用户名是什么？你的用户名是什么？ How old are you? 你今年几岁？你今年几岁？你今年几岁？ I'm 30. 我三十岁，我三十岁，我三十岁。When's your birthday? 你的生日几月几号？你的生日几月几号？你的生日几月几号？ January 1st, 1985. 1985年。
一月一号，1985年一月一号，1985年1月1号。When do you leave? 你什么时候走？你什么时候走？你什么时候走？I leave on Monday. 我星期一走。我星期一走。我星期一走。What do you do for a living? 你做什么工作？你做什么工作？你做什么工作？ I'm a student. 我是一个学生。我是一个学生。我是一个学生。 I'm a lawyer. 我是一个律师。我是一个律师。我是一个律师。 I'm a teacher. 我是一个老师。我是一个老师。我是一个老师。 I'm a chef. 我是个厨师。我是个厨师。我是个厨师。I'm a doctor. 我是一个医生。我是一个医生。我是一个医生。Take care. 保重。保重。保重。Bye. 再见。再见。再见。Goodbye. 再见。再见。再见。Nice to meet you. 很高兴认识你。很高兴认识你。很高兴认识你。See you later.回头见，回头见，回头见。See ya. 再见，再见，再见。See you soon. 再见，再见，再见。Have a nice weekend.祝你周末愉快。祝你周末愉快。祝你周末愉快。Are you American? 你是美国人吗？你是美国人吗？你是美国人吗？Yes, I am. 对，我是美国人。对，我是美国人。对，我是美国人。Do you know his name? 你知道他的名字吗？你知道他的名字吗？你知道他的名字吗？ No, I don't. 不，我不知道。不，我不知道。不，我不知道。Do you know the answer? 你知道答案吗？你知道答案吗？
你知道答案吗？Maybe， 可能，可能，可能。Do you speak English？ 你会说英文吗？你会说英文吗？你会说英文吗？Does anyone speak English? 有会说英文的人吗？有会说英文的人吗？有会说英文的人吗？ I speak a little English. 我会说一点儿。我会说一点儿。我会说一点儿。Sorry, I don't speak English. 对不起，我不会英文。对不起，我不会英文。对不起，我不会英文。I can't speak English. 我不能说英文。我不能说英文。我不能说英文。I couldn't hear you. 我没听到。我没听到。我没听到。I can't hear you. 我听不见你。我听不见你。我听不见你。Do you understand? 你明白吗？你明白吗？你明白吗？ I understand. 我明白。我明白，我明白。I don't understand. 我不明白，我不明白，我不明白。I don't know the word in Chinese. 我不知道这个词汇用中文。我不知道这个词汇用中文。我不知道这个词汇用中文。I don't know. 我不知道。我不知道。我不知道。I have no idea. 我不知道。我不知道，我不知道。I want to practice Chinese. 我想练习中文。我想练习中文。我想练习中文。What does word mean?Word 是什么意思？ Word 是什么意思？ Word 是什么意思？ What is this called in Chinese? 这个用中文叫什么呢？这个用中文叫什么呢？这个用中文叫什么呢？ What is this? 这是什么？
这是什么？这是什么？ What is that? 那是什么？那是什么？那是什么？ How do you say this in Chinese? 这个用中文怎么说？这个用中文怎么说？这个用中文怎么说？ How do you pronounce this? 这个怎么发音？这个怎么发音？这个怎么发音？ How do you write car? 怎么写 car?怎么写 car? 怎么写 car? I have a question. 我有个问题。我有个问题。我有个问题。Can I help you? 我能帮助你吗？我能帮助你吗？我能帮助你吗？ Can you help me? 你可以帮我吗？你可以帮我吗？你可以帮我吗？ Can you repeat that, please? 请再说一遍。请再说一遍。请再说一遍。Could you speak more slowly, please? 你可以慢点说吗？你可以慢点说吗？你可以慢点说吗？What's the difference between A and B? A 和 B 有什么区别？ A 和 B 有什么区别？ A 和 B 有什么区别？ Is this right? 这个对吗？这个对吗？这个对吗？ No, it's not right. 不对，不对，不对。Is this wrong? 这个不对吗？这个不对吗？这个不对吗？No, it's right. 不，这个对。不，这个对。不，这个对。OK. 好的。好的。好的。Of course you can. 当然可以。当然可以。当然可以。Are you angry with me? 你生我气了吗？你生我气了吗？你生我气了吗？ Of course not. 当然不是。当然不是。当然不是。Is this right? 这个对吗？这个对吗？这个对吗？ I think so. 我这么认为。
我这么认为，我这么认为。I don't think so. 我不这么认为，我不这么认为，我不这么认为。Can you come? 你能来吗？你能来吗？你能来吗？ I hope so. 但愿如此。但愿如此。但愿如此。What are you going to do tomorrow? 你明天要做什么呢？你明天要做什么呢？你明天要做什么呢？ Well, I still don't know. 我还是不知道。我还是不知道。我还是不知道。Good question. 好问题。好问题。好问题。I have a good idea. 我有个好主意。我有个好主意。我有个好主意。Just a minute. 稍等一下。稍等一下。稍等一下。Don't worry, I'll be back soon. 别着急，快回来了。别着急，快回来了。别着急，快回来了。That sounds good. 听起来很好。听起来很好。听起来很好。Are you sure? 你确定吗？你确定吗？你确定吗？ Absolutely. 绝对。绝对。绝对。Can I buy that, please? 我可以买吗？我可以买吗？我可以买吗？ Here's your passport. 你的护照。你的护照。你的护照。Thanks. 谢谢。谢谢，谢谢。Thank you very much. 多谢，多谢，多谢。It's okay. 没事，没事，没事。You're welcome. 不客气，不客气，不客气。Can you do this by tomorrow? 你明天可以做吗？你明天可以做吗？你明天可以做吗？ Sure, no problem.好，没问题。好，没问题。好，没问题。Excuse me, do you have a pen? 打扰一下，你有钢笔吗？打扰一下，你有钢笔吗？打扰一下，你有钢笔吗？
Excuse me, is this yours? 对不起，这是你的吗？对不起，这是你的吗？对不起，这是你的吗？ I'm sorry. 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It's okay. 没事，没事，没事，没事。Don't worry. 不要担心，不要担心，不要担心。Can you explain this? 你能解释一下吗？你能解释一下吗？你能解释一下吗？I don't know how to explain. 我不知道怎么解释。我不知道怎么解释。我不知道怎么解释。I don't know how to say it in English. 我不知道怎么用英文说。我不知道怎么用英文说。我不知道怎么用英文说。For example, 比如说，比如说，比如说。It's a type of animal. 是一种动物，是一种动物，是一种动物。Can you read this paragraph? 你能读这段吗？你能读这段吗？你能读这段吗？ Can you read this word? 你能读这个词吗？你能读这个词吗？你能读这个词吗？Could you show me how to use this word? 你能告诉我如何使用这个词吗？你能告诉我如何使用这个词吗？你能告诉我如何使用这个词吗？ Do you have a phrase book? 你有一本短语集吗？你有一本短语集吗？你有一本短语集吗？ You speak Chinese very well. 你的中文很好。你的中文很好。你的中文很好。Thanks. I still have to study a lot. 谢谢，我还需要努力。谢谢，我还需要努力。谢谢，我还需要努力。You have good pronunciation. 你的发音很好。你的发音很好。你的发音很好。What languages do you speak? 你会说什么语言？你会说什么语言？你会说什么语言？ I still make many mistakes. 我还是犯了很多错误。我还是犯了很多错误。我还是犯了很多错误。My pronunciation is not very good. 我的发音不好。我的发音不好。我的发音不好。
Do I have an accent? 我有口音吗？我有口音吗？我有口音吗？ Yes, you do. 有，有，有。My Chinese is bad. 我的中文不好。我的中文不好。我的中文不好。Chinese grammar is difficult. 中文的语法很难。中文的语法很难。中文的语法很难。I don't understand the meaning of this word. 我不明白这个词的意思。我不明白这个词的意思。我不明白这个词的意思。Be careful. 小心。小心。小心。What's happening?发生了什么事？发生了什么事？发生了什么事？ What's going on? 怎么回事？怎么回事？怎么回事？ Excellent. 太好了。太好了，太好了。Come on, you can do it. 加油，你可以的。加油，你可以的。加油，你可以的。That's weird. 奇怪。奇怪，奇怪。Look at this. 看这个，看这个，看这个。Hurry up. 快点儿，快点儿，快点儿。How fun! 好玩，好玩，好玩。Just kidding. 我开玩笑，我开玩笑，我开玩笑。Are you kidding me? 你开玩笑吗？你开玩笑吗？你开玩笑吗？ Really? 真的吗？真的吗？真的吗？ Are you sure? 你确定吗？你确定吗？你确定吗？ Bless you. After a sneeze. 一百岁，一百岁，一百岁。Enjoy. 慢慢吃，慢慢吃，慢慢吃。Congratulations. 恭喜你，恭喜你，恭喜你。Happy birthday. 生日快乐，生日快乐，生日快乐。Merry Christmas.圣诞节快乐，
圣诞节快乐，圣诞节快乐。Good job， 做得好，做得好，做得好。Good luck， 祝你好运，祝你好运，祝你好运。It doesn't matter， 无所谓，无所谓，无所谓。Forget it， 算了吧，算了吧，算了吧。What a shame， 太可惜了，太可惜了，太可惜了。Be careful， 小心，小心，小心。I'm looking for the pharmacy， 我在找药店，我在找药店，我在找药店。Do you know where the pharmacy is？ 你知道药店在哪儿？你知道药店在哪儿？你知道药店在哪儿？ Where is the subway station？ 地铁站在哪儿？地铁站在哪儿？地铁站在哪儿？ It's far from here， 离这儿远一点儿，离这儿远一点儿，离这儿远一点儿。It's close to here， 离这儿很近，离这儿很近，离这儿很近。It's over there， 就在那儿，就在那儿，就在那儿。I'm lost， 我迷路了，我迷路了，我迷路了。How much does this cost？这个多少钱？这个多少钱？这个多少钱？ How much is this？ 这个多少钱？这个多少钱？这个多少钱？ That's too expensive。太贵了，太贵了，太贵了。I have to go， 我得走，我得走，我得走。I'll be right back， 我马上回来，我马上回来，我马上回来。How do I do this？ 我该如何做？我该如何做？我该如何做 ？Who is that？ 那是谁？那是谁？那是谁？I don't know who that is。我不知道是谁，我不知道是谁，我不知道是谁。What is that？ 那是什么？那是什么？那是什么？ I don't know what that is。
我不知道是什么。我不知道是什么。我不知道是什么。When do you leave? 你什么时候离开？你什么时候离开？你什么时候离开？ What time do you leave? 你几点走？你几点走？你几点走？ What time is it? 现在几点了？现在几点了？现在几点了？ It's 10:30. 现在十点半。现在十点半。现在十点半。What is today's date? 今天几月几号？今天几月几号？今天几月几号？ Where is he going now? 他现在去哪儿？他现在去哪儿？他现在去哪儿？ I don't know where he's going. 我不知道他去哪儿。我不知道他去哪儿。我不知道他去哪儿。Why do you live here? 你为什么住在这儿？你为什么住在这儿？你为什么住在这儿？ Because I like the weather. 因为我喜欢天气。因为我喜欢天气。因为我喜欢天气。How old are you? 你今年多大了？你今年多大了？你今年多大了？ I'm 30. 我今年三十岁了。我今年三十岁了。我今年三十岁了。Hello.你好，你好，你好。Hi， 你好，你好，你好。What's up？ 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How are you? 你好吗？你好吗？你好吗？ How are you doing? 你好吗？你好吗？你好吗？ I'm doing well. 我很好。我很好，我很好。How's it going? 怎么样了？怎么样了？怎么样了？ Not bad. You? 不错，你呢？不错，你呢？不错，你呢？ What's new? 有什么新闻吗？有什么新闻吗？有什么新闻吗？ Long time no see. 好久不见。好久不见。好久不见。How's life? 生活好吧？生活好吧？
生活好吧？ I'm fine, thanks. 我很好，谢谢。我很好，谢谢。我很好，谢谢。I'm okay, thanks. 我还好，谢谢。我还好，谢谢。我还好，谢谢。Not that well. 我不好，我不好，我不好。And you? 你呢？你呢？你呢？ How about you? 你呢？你呢？你呢？ What have you been up to lately? 你最近在干什么？你最近在干什么？你最近在干什么？I've been very busy. 我最近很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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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t much. 没有那么多。没有那么多。没有那么多。Same as usual. 和平常一样。和平常一样。和平常一样。Good morning. 早上好。早上好。早上好。Good afternoon. 下午好。下午好。下午好。Good evening. 晚上好。晚上好。晚上好。It's nice to meet you. 认识你我很高兴。认识你我很高兴。认识你我很高兴。I'm glad to see you again. 我很高兴再次见到你。我很高兴再次见到你。我很高兴再次见到你。What's your name? Formal. 您贵姓？您贵姓？您贵姓？ What's your name? Informal. 你叫什么名字？你叫什么名字？你叫什么名字？ My name's John. 我叫 John. 我叫 John. 我叫 John. I'm John. 我是 John. 我是 John. 我是 John.This is John. 这是 John. 这是 John. 这是 John. Where are you from? 你是从哪儿来的？你是从哪儿来的？你是从哪儿来的？What country are you from? 你是哪国人？你是哪国人？
你是哪国人？ I'm from America. 我是美国人。我是美国人。我是美国人。Which city? 哪个城市？哪个城市？哪个城市？ I'm from Beijing. 我来自北京。我来自北京。我来自北京。什么让你来到中国？什么让你来到中国？什么让你来到中国？ Have you ever been to China? 你来过中国吗？你来过中国吗？你来过中国吗？ When did you come to China? 你什么时候来到中国？你什么时候来到中国？你什么时候来到中国？ I came in January. 我是一月份来的。我是一月份来的。我是一月份来的。What are you doing here? 你来这里做什么？你来这里做什么？你来这里做什么？ I'm here on vacation. 我在这里放假。我在这里放假。我在这里放假。I live here. 我住在这里。我住在这里。我住在这里。I work here. 我在这儿上班。我在这儿上班。我在这儿上班。I'm here on business. 我在这儿做生意。我在这儿做生意。我在这儿做生意。This is my business card. 这是我名片。这是我名片。这是我名片。I study here. 我在这儿学习。我在这儿学习。我在这儿学习。How long have you been here? 你在这里待了多久了？你在这里待了多久了？你在这里待了多久了？ I just got here. 我刚刚到。我刚刚到。我刚刚到。 About a year. 大约一年。大约一年。大约一年。How long do you plan to stay here? 你打算住多久？你打算住多久？你打算住多久？ I'm not sure. 我不确定。我不确定。我不确定。I don't know. 我不知道。我不知道。我不知道。Will you be free tomorrow? 你明天有空吗？你明天有空吗？你明天有空吗？ Do you want to come with me?
你想跟我一起去吗？你想跟我一起去吗？你想跟我一起去吗？ Do you want to come with us? 你想跟我们一起去吗？你想跟我们一起去吗？你想跟我们一起去吗？ How did you meet each other? 你们是怎么认识的？你们是怎么认识的？你们是怎么认识的？ We met here. 我们是在这儿认识的。我们是在这儿认识的。我们是在这儿认识的。What are your plans for today? 你今天有什么安排？你今天有什么安排？你今天有什么安排？ What time do we meet? 我们几点见面？我们几点见面？我们几点见面？ Let's meet at 7. 我们七点见面。我们七点见面。我们七点见面。Where should we meet? 我们应该在哪儿见面？我们应该在哪儿见面？我们应该在哪儿见面？ Let's meet at the hotel. 我们在酒店里见面。我们在酒店里见面。我们在酒店里见面。Let me know if you can come. 让我知道你能不能来。让我知道你能不能来。让我知道你能不能来。Where are you going? 你去哪儿？你去哪儿？你去哪儿？ What are you doing? 你在干什么？你在干什么？你在干什么？Do you like it here? 你喜欢这儿吗？你喜欢这儿吗？你喜欢这儿吗？ I like it a lot. 我很喜欢。我很喜欢。我很喜欢。I love it here. 我非常喜欢。我非常喜欢。我非常喜欢。It's okay. 还可以。还可以。还可以。What do you like about it? 你喜欢什么方面？你喜欢什么方面？你喜欢什么方面？I like the weather. 我喜欢天气。我喜欢天气。我喜欢天气。Where do you live? 你住在哪儿？你住在哪儿？你住在哪儿？ I live in New York. 我住在纽约。我住在纽约。我住在纽约。Where were you born? 你在哪儿出生？你在哪儿出生？你在哪儿出生？ I was born in New York. 我出生在纽约。
我出生在纽约，我出生在纽约。I grew up in California. 我在加利福尼亚长大了。我在加利福尼亚长大了。我在加利福尼亚长大了。What is your address? 你的地址是什么？你的地址是什么？你的地址是什么？ What's your phone number? 你的电话号码是什么？你的电话号码是什么？你的电话号码是什么？ What's your username? 你的用户名是什么？你的用户名是什么？你的用户名是什么？ How old are you? 你今年几岁？你今年几岁？你今年几岁？ I'm 30. 我三十岁。我三十岁。我三十岁。When's your birthday?你的生日几月几号？你的生日几月几号？你的生日几月几号 ？January 1st, 1985。1985年一月一号。1985年一月一号。1985年一月。一号。When do you leave? 你什么时候走？你什么时候走？你什么时候走 ？I leave on Monday. 我星期一走。我星期一走。我星期一走。What do you do for a living? 你做什么工作？你做什么工作？你做什么工作？ I'm a student. 我是一个学生。我是一个学生。我是一个学生。I'm a lawyer.我是一个律师。我是一个律师。我是一个律师。I'm a teacher. 我是一个老师。我是一个老师。我是一个老师。I'm a chef. 我是个厨师。我是个厨师。我是个厨师。I'm a doctor. 我是一个医生。我是一个医生。我是一个医生。Take care. 保重。保重。保重。Bye. 再见。再见。再见。Goodbye. 再见。再见。再见。Nice to meet you. 很高兴认识你。很高兴认识你。很高兴认识你。See you later. 回头见。回头见。回头见。See ya. 再见。再见。再见。See you soon.
再见，再见，再见。Have a nice weekend. 祝你周末愉快，祝你周末愉快，祝你周末愉快。